9月17号下午，乔任梁生前所属华纳音乐发表声明，昨晚那个脸上无时无刻都挂着笑容，给大家带来无限欢乐的大男孩 Kimi 乔任梁永远的离开了我们。一直以来，乔任梁都是一个努力又敬业又善良亲切的大男孩，个性追求完美又不善言辞的他，因不想给周围朋友为他担心而将工作生活中遇到的压力和因误会所带来的伤害都独自承受，让人既心疼又惋惜。坚强的他选择将痛苦留给自己，用笑容面对大众。经闻噩耗，虽感到十分错愕和不舍，但却不得不面对这令人伤痛和遗憾的事。恳请大家尊重逝者，勿传播不实留言，以免给爱 Kimi 的人带来二次伤害。也希望社会各界给予一定空间。目前相关工作人员已抵达上海处理治丧事宜，相关后续情况届时再公告给大家。很遗憾，乔任梁不能陪我们继续欢笑下去，一起祈祷他能在另一个世界永远开心长乐。 Kimi， 感谢有你。对此粉丝们纷纷表示哀悼，最初我们来到这个世界是因为不得不来，最终我们离开这个世界是因为不得不走。 Kimi， 感谢有你。更有粉丝表示，求推最后的新歌，留住他最后的歌声，把他用心做的作品发行吧，拜托。